踩不住，我刹车踩死了的。中间那个老大，我踩的油门吗？说了这么久要学车，今天终于开窍了。你也知道和我分担，分担个屁！你也不看看别的网友怎么说的。这辆车的传动轴就是被你开断的。什么呀，这是二手房车，本身也有问题，你不能全怪我呀。别找客观原因了，出去大半年你都做了些什么，从来没有反思下自己。等我把车学会了，也就没你什么事了。什么意思？你要单飞？是你说的不想拍视频，天天觉得累，那正好实现你的愿望啊。等我学会了，你就每天在家睡大觉吧。我没有说我不想拍视频，再说你以为开车那么简单，你开开试试。我今天不是就来学开车的吗？来吧，哪个是刹车，哪个是油门？这下面有三个，应该是离合吧。你这都不知道，你驾校怎么学的？我的驾照来了十多年了，早都忘了。中间那个是刹车吗？对，最右边的是油门，左边的是离合。离合怎么用的？离合和挡为一体。挡是什么？是不是这个嘛？对，你看来你还是知道。我还是有点底子的，只要回忆起来就可以了。各个档上面有一二三四五六，是不是代表不同的速度嘛？难道不是吗？一档最快还是六档最快？那个是和速度匹配，就是有关联，但是不能说它就是速度。速度看转速表。这个 R 是什么？ R 是倒档。啊，简单，开整吧。怎么开？开始应该怎么踩住刹车，是不是？来起步。起步怎么了？先看是不是空档。空档就是没有挂档，是吧？你要检查，你不能这样看，你要去碰。我要碰它一下。不是左右，左右它能动才是空档。左右多一点，间距多一点。哦，对对。现在是空档吧？对，这样能动是空档。点火。点火。点火怎么点？就这个吗？对。走。踩离合挂一档，离合是左脚踩 对, 对吧？对，踩到底上挂一档。一档是直接往前吗？不是，那写了一档在左边一点，左上。手刹不松吗？因为这里有点坡道，你要感觉车往前走了，你才能松。哎哎，松。哦呦，哦吼。你下来，我来给你演示一下。你看现在这个车，它是不是有一点动力的感觉？你摸，然后离合就是踩了一半，并没有送完，给它一点油，你看，给它油，这坡有点大。老师，你教的啥呀？这半罐水。现在怎么办？现在就重新起步呀！现在你手刹还没松，是吧？这个看前面，不要看下面。你要说一下是往下吗？按着这个，按着，然后呢？往下提一下，再往下。哎，踩刹车，倒退了。踩着的，踩不住，他踩不住，我刹车踩死了的。中间那个老大。我踩的油门吗？对。还好没点火，你真的是太蠢了。重新来。好，哎哎。那个发动机点燃之后，你就要松，你不能一直打，要不然那个马达就坏了。哦，好吧。然后现在挂档是吧？然后呢？然后就是，我想一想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喂。又死了，怎么回事呀？松了刹车，哎呀呀，终于启动了，哎呀呀，哎呀妈！有离合松完，离合放了，然后脚垫一点垫油门，油门吗？对，一点，终于启动了，不容易啊！哎呀妈呀，真的是太难了！当年我考驾照的时候，补考了两次才过。转弯灯没打呀？哎呀，转弯灯打错了哈！算了，靠边，你别过去了，别过去了，靠回来，真的，我还觉得靠回来，哎呀，太吓人了。开车真的太难了，看来毛毛哥还是有点用的。大家觉得我多久能学会了？评论区告诉我。那今天就到这里，明天再继续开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